里那些没有骷髅头的海贼旗。海贼王里的海贼旗主流画风其实还是以骷髅头为主，但是其中也不乏没有使用骷髅头的个性海贼旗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没有骷髅头的10大海贼旗。10. 太阳海贼团。太阳海贼团是一支鱼人海贼团，最初的船长是费舍尔泰格，第2任船长便是盛平了。他们的海贼旗看起来和海贼团名字一样，是一轮太阳。不仅海贼旗所有成员身上都印有这个标志，事实上这么阳光的图案却是为了遮住丑恶的天龙人的奴隶之一。9. 德雷克海贼团。德雷克是罪恶世代的12人之一，实力不弱。进入新世界之后，不知为何加入到凯多旗下。德雷克虽然表面供职于百兽海贼团，身为飞六炮之一，但德雷克的真实身份却是海军高级机密机关 SWORD 的队长。德雷克的海贼旗像一个几何图形模样，几何模样后是2把架形成的一个十字架。海贼王的世界里，海贼旗象征着信念与自豪。目前想想，德雷克特意把自己的海贼旗做成特殊的几何模样，是不是尾田老师暗示德雷克其实并非真正的海贼呢？八宝水军。八宝水军目前的首领是德雷斯罗萨篇中出现的老蔡，老蔡也是草帽大船团的加盟者之一。八宝水军与其说是海贼，但工作内容更倾向于花之国的黑老大，而且每逢大事件还担任花之国的王族护卫。虽说是黑老大，却和政府关系密切，可以说八宝水军就像是花之国限定版七武海一般的存在。也许八宝水军和政府达成了某种秘密协定，也不一定，并不像其他海贼团一样发起过什么大事件。如此看来，他们的旗帜不画骷髅头似乎也说得过去。7. 厨师海贼团。山治的师傅泽普年轻时是海贼团的船长，而他领导的海贼团名字直接用了自己的职业。这个海贼团的旗帜是一只类似小鸭子，戴着一个厨师帽，背后的十字架也并非骷髅头，而是刀叉组成。泽普可以说是海贼船长里面比较奇葩的存在了，虽然身为船长，但是同时又是船上的厨师长，而且他的海贼团有条铁规，那就是即使袭击客船，也绝对不会抢夺客船上的食物，果然是泽普的风格。6. 马西拉海贼团。空岛篇开篇时和路飞一伙人遇上的圆山联合军马西拉海贼团，他们的旗帜标志是一只猴子，背后的十字架也不是骨头，而是由2个香蕉组成。船长马西拉虽然是人类，但是长相像极了大猩猩，而且最爱听的夸赞语就是说他像大猩猩，属于长相恐怖内心极其单纯的一类。对于马西拉来说，猴子和大猩猩简直就是超闷的代名词，所以他的海贼旗也凸显了他的价值观。5. 新鱼人海贼团。霍迪领导的新鱼人海贼团的海贼旗的标志是一个被砍掉头的人类，似乎是把原太阳海贼团的标志进行了恶意修改后而形成的，而且这个海贼团的干部们还把这个标志全部刺在了身上。新鱼人海贼团奉行鱼人种族至上主义，极其憎恨人类，所以使用如此标志也不奇怪。新鱼人海贼团与其说是鱼人海贼团，更不如说是一种反政府的恐怖组织。4. 俊美海贼团。俊美海贼团的船长是美男子卡文迪许，也是草帽大船团的1号船长。俊美海贼团的旗帜是一只白马，戴着礼帽，背后的十字架由2把剑组成，10足石的白马王子形象跃然其上。卡文迪许在成为海贼之前原本是一国王子，但是由于太有人气而被放逐。被放逐后，卡文迪许并没有做海贼的想法，但是卡文迪许的第2人格白马胡作非为，也不知什么时候被列为了悬赏对象，不得已卡文迪许被逼上梁山。所以卡文迪许的旗帜估计是由他原本的旗帜改变而来，所以才没有骷髅的象征。3. 萨博。小时候的萨博和路飞、艾斯一样，理想是出海做海贼，当时情势所逼，萨博一人被逼提前出海。当时萨博挂着的旗帜是一个字母 S， 也就是萨博的手写字母，背后的十字架倒是由骨头组成。也许是因为萨博年纪小的缘故，海贼旗极其简单，估计要是萨博能顺利出海，也许会更改旗帜的设定。但是后来我们都知道，萨博命悬一线，被革命军救下后加入了革命军，这个旗帜也就完成了他的使命。2. 阿龙海贼团。阿龙海贼团的旗帜是一只象征着船长的鲨鱼标志，背后是由2根骨头组成的十字架。娜美刚出场时右臂就有这个标志。很奇怪的是，无论鱼人海贼团还是新鱼人海贼团，亦或是阿龙海贼团，似乎所有的鱼人海贼团都没有使用骷髅头，是否是因为海底跟陆地上的信念不一样呢？1. 福克西海贼团。路飞在伟大航路上遇到了专门进行 David Back Fight 游戏来增加船员的海贼团，原本是使用的骷髅头海贼旗来着，结果自大的福克西输给了草帽海贼团，得到了未来海贼王的亲赐傻屌旗帜，一只狐狸头，后面有2根十分扭曲的骨头，海贼旗上还写了狐狸2字。虽然福克西海贼团实力弱，行为很傻屌，但是福克西却仍然遵守着自己作为海贼的信念，保持愿赌服输的气概。剧场版里